男人发现解放路的中间有一根钢丝绳，而不远处一群鬼火青年正以180码的速度冲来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群鬼火青年会直接身首异处。男人见状拼命阻止他们停下，但是发动机的轰鸣声太大，对方根本听不到。危急时刻，男人只好跑到路边去拔掉地钉，可地钉实在是太牢固，即便他使出吃奶的力气，地钉仍旧纹丝未动。眼看这群青年快速逼近，男人使出了洪荒之力，终于在最后一秒将其拔出。看着他们安全通过，男人也终于松了一口气。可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群鬼火青年接了一个电话，他们决定掉头再体验一次速度与激情。而就在这时，路面突然出现一个神秘人，并且从新拉起了一根夺命钢丝。男人看到后大感不妙，于是急忙跑过去阻止，可已经为时已晚。这群鬼火青年此时兴奋的手舞足蹈，丝毫没有注意到死神马上就要降临。而这一切只因为男人接了一个神秘电话，自此改变了他的一生。